运车前往花莲清水隧道东镇线，在台铁赶工下提早一天抢通。交通部长林佳龙任内最后一个公开行程，坐镇首班列车。下一站。看东镇线降速运转顺利，确认抢修后的运行状况无虞，林佳龙疲惫的脸这才多了点笑容。因为地震的关系啊，我们也是到三更半夜都确保所有的铁公路系统今天呢早上都可以正常的运转。晚睡又早起，林佳龙双眼还有点水肿。18号深夜两起规模5以上地震，震央就在花莲，第一时间台铁就派工程车确认轨道没有变形，让第一班早上5:27从宜兰发车前往花莲区间车顺利出发。6:38经过事故地点鸣笛默哀，一路上林佳龙很是焦虑，从没合眼休息，时不时望向窗外。谢谢各位，深深一鞠躬，像是帮太鲁阁事故顺利通车画下一个句点，也正式挥别交通部长一职，心中的一块石头可以放下来。确实真的如释重负，对于这次罹难者好跟他们的家庭我会以志工的角色那持续的关怀一路陪伴。林佳龙下一步依旧挂心太鲁阁事故，而台铁局长玄缺他也表示交给下一任部长定夺。清水隧道历时约两个礼拜抢修顺利通车，林佳龙压力一肩扛，只希望大众交通意外能别再发生。三立徐兆伟安保花莲报道。